咱只有这点大酱汤儿，一泡，麻花。其实我挺喜欢吃蘸酱菜，我就是有蘸酱菜我就不爱吃菜。我有蘸酱菜就能活。你这名太长了。你也挺喜欢的。我问你，因为我一去老妈家就抗的原因，就是因为那儿总有蘸酱菜，就是总有合我口味的那个菜。完事儿一去待个7天8天的，我就得长点肉。待个7天8天我就长肉。说实话，我待个2天3天我都长肉。不像没有大酱卖，上海没有大酱卖呗。今年的大酱老香了，今年的大酱一打酱缸，一股那个香味儿。哈，昨天给老妈家拿了一罐盒，还没发太透呢，但是发了。我这个盒盖吧，我得换一个，不然它闷的不好吃了。我脚干布给它系上，酱盖拿下，不然一闷就不香了。一闷就不好吃了。花裙子，花裙子是，哎呀，剪的，是人家买完不要了给我的。我从来不买裙子，但是特殊情况我就穿2天裙子给你，方便呢，不然不爱穿。我最不爱穿的就是裙子，但是我还挺稀罕裙子，但是我就是不爱穿。你给我剪2条，行，有的是。我家老妹儿爱买裙子，但是她那裙子都是小短裙，知道不？我从来不剪。剪完我也没地方穿。她那小裙子都老多了，都让我给，只要她拿回来，我们就给她送人了。这是他家老姑买的，买完的时候穿着有点瘦了，就给我了。完事儿我呢，还不那个没挑。
一天啥都行，只要给我就行，我就要。只要你有人给我就行，我没挑。但是有的时候吧，我拿回来你哥不让穿，特别是那个阔腿裤子了之类的，人家就说我自己的还穿不过来，还捡人家的。但我小妹儿的她绝对让捡，因为她那都是样好看的。嫌我老，就不让你穿呗。欢迎龙哥。行了，就这玩意儿吧。哎呀，开饭，干饭。我这好像还有一个，他不老，他不老，他人家的衣服绝对是不减，一年一场，可烦人了。天天俺俩用买衣裳干架，现在我都不惜勒他，那人买，管不住啊。反正买行你自己，但有一样啊，我从来不给他刷鞋，乐意穿就刷，不穿拉倒。这个鞋我是绝对不带给你刷，不刷一点。咱就是一点也不给他刷，没招了。那天自己刷了，那天气个囊的，自己在那刷鞋了。完我问他干啥？你干啥呢？完了他说你管我干啥呢？完我心话，我说你爱干啥干啥，你有能耐买你就有能耐，有穿你就有能耐刷。这鞋我绝对不给你刷，我要给你爹娘刷鞋，你更来劲儿，是吧？耳机在前面，看自己家里小黄瓜都下来了，今天下来的比较晚。我那黄瓜尾巴在哪儿？这黄瓜味儿可浓了。黄瓜蘸大酱。今天老晚了，每年的正功夫都吃上，今天就吃不到嘴。哎呀，饭呐汤大了，咋整啊老二？干啥能行呢？欢迎梅子。哎呀，饭让我被我做汤大了。我这筷子好像放的有点不咋地，不地道，是不？开饭，开旋。哎，这泡葱老香了。这葱在这里边一下，我应该泡点水。这饭太热，吃不到嘴。来人了，来人了，聊天去了。来点菠菜、葱叶、
放上它点茄子酱，这口好像整的有点大。挺香。村长来，不是后边的。我那包奶奶团他家的。我那包奶奶团他家的其中一个。太热了。今儿我给他气坏了。